被中共囚禁五个多月的铜锣湾书店店长林荣基回港之后，一再揭露中国政府不法逼供行径，引发不小震撼。林荣基今天接受美联社专访时透露，他在拘禁期间承受庞大精神压力，一度想要吊颈自杀了结生命，不过在当局严密监视下没能自杀成功。虽然说他24小时有人看着我，我都有时候在这里想有没有可能什么时间或者停电。嗱，佢試過停過兩次電。那個空隙我擒上去，將我個褲掛上去，我自己再掛上去。即用咩方法，用咩最快嘅速度去解決咗自己，係有咁嘅打算嘅係。林荣基透露，审问官谴责他企图推翻中国政府，威胁他将因为诋毁北京领袖、破坏社会和谐，面临30年监禁。虽然当局逼问禁书作者的资料，但林荣基所知甚少，没有给予多大情报。林荣基强调，无论未来将面临什么样的处境，都将继续抖出北京内幕，捍卫香港权力自由底线。